这是 Cursor 加 MCP 自动生成的游戏音效，这是 Cursor 加 MCP 自动生成的小王子英文有声书。Hello， 各位精神股东们，今天是 Cursor 系列课程的第32课，我们来聊聊 Eleven Labs 官方昨天上线的 MCP。这里简单介绍下 Eleven Labs， 它是一家专注于 AI 语音技术的公司。他们的产品能生成自然、富有情感的合成语音，广泛应用于有声读物制作、影视配音、游戏开发以及个性化语音助手等多个领域。这两天就用 Cursor 加 Eleven Labs MCP 做了些尝试，发现它目前在做英文有声书以及游戏开发这两个场景上是比较出色的。下面给大家演示完整流程。和之前介绍的 Figma MCP 一样，11 Labs 也是需要获取 API key 的。大家完成11 Labs 注册登录后，可以从11 Labs MCP 对应 GitHub 仓库的蓝字入口，直接跳转到 API keys 页面。也可以在11 Labs 应用界面按照路径依次点击 My Workspace API Keys Create API Key， 创建 API Key 后复制保存好，待会儿步骤2要用到。值得一提的是，11 Labs 会给到注册用户每月1万 token 的免费额度。在 Cursor 中配置11 Labs MCP 并不难，大家按照 ReadyMe MD 文档的指引运行相关指令即可。需要注意的是，对于之前没有安装过 Python 的精神股东，要提前安装好 Python 才有办法推进后续步骤。首先是运行终端指令安装11 Labs MCP， 安装成功会有 Successfully Installed 的提示。接着运行指令获取11 Labs MCP 的配置，这条指令中的 API key 需要替换成我们在步骤1中获取到的实际 API key， 然后我们就能得到11 Labs MCP 的配置，黄色框选中的部分。接着在 Cursor Settings MCP 中点击 Add New Global MCP Server， 打开 MCP JSON 文件，将前面获得的11 Labs MCP 的配置粘贴到 MCP JSON 文件中。如果你原本没有配置过 MCP，那就将这段配置全部复制粘贴进去。如果你已经配置过多个 MCP， 那就不用复制前面的 MCP servers。记得不同 MCP 直接要用逗号区隔开，否则 Ctrl 加 S 保存会报错。然后你就能得到一个连接状态正常的11 Labs MCP。目前11 Labs MCP 支持的 tools 还算比较多，包括大家比较常见的文本转音频 TTS、音频转文本 STT， 以及音效生成、音色克隆等等。tools 的多少决定了一个 MCP servers 能自主操作的颗粒度有多细。场景1，有声书。我们先来试试英文有声书。这里准备了小王子的英文片段，提示词也很简单，请用英文朗读小王子片段，朗读音频可以保存在项目本地。接着你就能得到这么一段英文朗读。It was then that the fox appeared. Good morning, said the fox. Good morning, the little prince responded politely, although when he turned around he saw nothing. 效果是不是还不错？这里给大家补充分享2个细节。第一，虽然我在提示词中提到将音频文件保存到项目本地，但在尝试多个音频生成后发现，11 Labs MCP 目前似乎不允许指定本地目录保存，最后都会使用默认的保存位置，通常是桌面。第二，大家千万别尝试去生成中文配音，如果你不信邪，那么你大概会听到下面这样的合成声音，这就是老外在朗读中文。小昭有道，我鸣人送各位回归中途，咱们就此别过。小昭身在波斯，日日祝公子附体。我自己实在是听不下去了，赶紧暂停。场景2，游戏开发。前面介绍 tools 有提到11 Labs MCP 可以直接生成各种音效。如果是以前做游戏开发，我们需要自己去一些开源的素材网站搜索下载需要的音效，整个过程是比较低效的。现在有了11 Labs MCP， 我们就可以直接让它根据游戏环节所需的音效自动生成。最后生成的游戏效果是这样的：方块的移动、旋转、落地、加速下落、消除行、游戏结束等音效都搭配的恰如其分。11 Labs MCP 的2个简单案例展示就到这里了，大家可以结合自己的实际应用场景，把11 Labs MCP 玩出更多花样。比如11 Labs 官方的一个演示案例就是让 Claude 加11 Labs MCP 启动语音代理来为你进行外呼，比如订购披萨。Cursor 第32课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第33课见。